不许开枪！子，马上通知戴市长。是。没有命令不许开枪。市长。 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等人墙靠近阵地的时候，兄弟们一起高喊，让他们就地窝倒，集中火力打后面的鬼子，能救多少是多少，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市长，能不能从两翼突击一下？好，速战速决。是。林子。都给我听好了啊！ 一定要等前面的弟兄们趴下以后再开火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市长，左右两翼各安排了2个排队。好。未来有给他恐龙死的呢。 将军的老乡爷们们，开枪了！开枪！开枪了！就在这了，我们全体注意！中国弟兄们，快我党！快我党！快我潼沽前线激战正酣，你们这儿也差不多了，还要继续这么争下去吗？你应该待在医院里。我倒是想待在那儿。你们都是我尊敬的同僚和朋友，我有一句话想劝你们二位：不同意见在所难免，但大敌当前，如果将帅失和，那将是整个盟军的灾难。战胜日军，也成了一句空话。
你们俩先谈谈吧。来，你去跟他谈，用英语，没事的。少废话。周，等等。我是去厕所。那我等你。哎，说吧。我了解你的个性，但你是参谋长，不能一味的争执，争执起来难免说过头的话，伤害感情，伤害原则，对谁都不利。老段，你自己都知道，我没有说过头话。好，不谈这个。到目前为止，英国人的做法不能被人接受。如果这个问题不解决，不管你相不相信，缅甸的会战将毁在他们手里。200师是远征军的精锐，如果200师出了问题，将会直接影响到下面的会战。你说呢？我可以让廖师长的22师侧攻一下，减轻200师的压力，怎么样？你如果觉得有用，那就跟他谈。好，来。士兵，你在看什么？我问你在看什么？通道在这儿，你眼睛看这儿干什么呀？嘿，听不懂我的话吗？听口令，来，小心，立正。怎么？我的话是不是美国人都听不懂啊？啊？我在对牛弹琴吗？光庭，何必呢？不，你看，你连个美国大兵都不肯放过。Don't worry, it's a joke. 他在跟你说话。 Do you understand? Do you understand? Do you understand? 行了行了，当老好人也没用。他的眼睛好像有问题啊！看是我们的眼睛有问题了。当和事佬没有用。你以为我愿意和稀泥啊？哼！史迪威，你要了解，他是美国将军，美国和英国是同文同种，用你们家乡的话说，是一个祠堂出来的。他们有着一种打断骨头连着筋的天然依存关系。从这个角度上来讲，史迪威未必是有意袒护亚历山大。你这个分析嘛，我就能接受了。光平啊，你是身兼大任的人，千万不可意气用事。我又何尝愿意跟史迪威发生争执呢？但即便是没有英国人的问题，战场上不断的变化，我们是不是应该面对？到现在迟迟拿不出来一个有效的应对措施，史迪威完全不顾我200师的严重损失，只会一味的让我们远征军增兵，增什么兵啊？难道你让我把新22师搭进去吗？他的这种做法，不能不让我有所联想。他不是说了吗？他是想用新22师侧攻来解200师之危啊！大好战机没有了，他现在的目的还是让我们来守铜鼓。你这是客观上，这还不是让我们来掩护英军撤退吗？史迪威作为战区参谋长，他比任何人都希望打胜仗，这一点不容置疑吗？打胜仗，
打胜仗的指挥官，得有一个清醒的判断、正确的决心和得力的措施。他有吗？他有吗？现在来看，铜鼓会战、收复仰光，这固然都是好的，但是今日完全实现不了了。那好吧，光田，为了大局，把眼下的争执先放一放。你按照你的思路，重新拟定新的作战计划吧。面对现在这个状况，我也只能如实的向校长汇报了。行，哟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伤口疼？别动，我这疼着呢。疼，我送你去医院吗？不用，我自己有车。烦死你了！德飞兄，言不由衷吧？爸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不应该离开红楼。我把你送到医院，我就回去。幸亏您来了。尽力吧。我也知道，没法从根本上解决他们的问题。说实话，我现在特别担心梁百世。你担心什么？铜鼓前线已经打了10多天了，听说那里一片焦土，我挺担心老三的。你这是什么话呀？铜鼓前线就老三一个人啊，上万个弟兄。好了，爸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知道了。没事的啊，映华，段伯伯不会有大问题的。你看到我们这一家人，没有一个省心的。爸爸受伤了，还有我三哥，在最危险的同步前线。同步前线打的是真惨。你看见我三哥了？而且我对他还有了新的认识呢。他其实是个了不起的人。哎，上次我看了我姑姑和你写的报道，挺感动的。见了面，我觉得他挺棒的。看什么？文清，你不会是爱上我三哥了吧，爸？喂，坐！根据情报，第56师团已经到达铜鼓，和55师团一举对我市形成合围。喂，哦，喂，军座，喂，军座，喂，怎么了，师座？断了。我说，新22师正全力向我军援驰，但途中遭遇日军主力，难以出击。师座，阻击廖湘的一定是第56师团的一部分，廖氏只有6000多人，而日本的一个师团就有25000人，2个师团是我们的5倍啊！日军在缅甸到底有多少师团，现在还无法确定。不过，谁先得到援军，谁就占据了主动。
战区已经倾斜，我们得不到补充，弹药将尽，难以为继。你看，在军部下达命令之前，必须死守通路。参谋长，马上召开1营以上的军官会议。是。魏总，通古战事惨烈，戴安澜已经坚持多日，怕是……既然英国人靠不住，那我们没必要为他人加衣。告诉杜聿明，回家。是。老爷爷，您钓鱼的时候为什么没有鱼线和鱼钩啊？这你就不晓得了。老爷爷不是在钓鱼，老爷爷是天天关在屋子里太压抑了，有时候出来走一走，坐在这天地之间能够排除压力。你有多大压力？多大压力呢？能有很大很大的压力。如果打败了日本人，你会轻松吗？也许会吧。都到齐了吧？到齐了。召集大家来，是因为目前的形势殊为险恶。今天的军官会议有可能就是最后一次召集大家了。敌人攻势凶猛，四面合围集成，我军援兵愈足，弹药给养高限。潼浦保卫战已经进入到了最险恶、最严峻的时刻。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军官，都有可能在接下来的血火拼杀中为国捐躯。兄弟们，此次远征作战，是为中华民族自唐明以来扬威国外的煌煌盛举，更是炎黄子孙学习100年屈辱、历逞强寇的堂堂一战。兴逢此战，三生有幸啊！我们已经浴血奋战了12天了，全来诸位和全市弟兄的努力杀敌，寸土必争，致使日军伤亡5000余人。这样的战绩，无愧于我们军人的荣誉，更可告慰国人和我们的父母之邦。虽战至一兵一卒，何憾之有？我刚才跟军座通了电话，报告了潼浦的战况，可惜电话中断了。
但是在我心里一直有一句话想奔涌而出：200师决心全部牺牲，以报效国家的养育之恩，国民殷切之希望。我等为国家民主战死，士气光荣。我打算给夫人和孩子写封遗书，诸位也不妨早做准备。作为师长，我在这里下达最后一道命令，并请诸位通报全师官兵，在接下来的战斗中，为了防止指挥中断，我战死，副师长代理；副师长战死，参谋长代理；参谋长战死，团长代理；团长战死，副团长代理。各级均照此执行。听清楚了没有？听清楚了。是。为祖国而战！为祖国而战！听好了，我们的时间不多了。我宣布一下，我要是战死了，一段准功；段志国死了，曹金忠；曹金忠死了，佟凤琴。直到我们刺刀营最后一刻。听明白没有？明白。抓紧时间写遗书。长官们都在指定代理人，咱们怎么办？除了战死，我们还能怎么办呢？哎，要不咱们指定代理人吧？都是大头兵，指定什么代理人呢？听我说完，我说代理人是指打仗以后的代理人。什么是打仗以后的代理人？当大头兵的，战死就战死了。可咱家里父母怎么办？让我说，啊，我战死，我的父母、弟兄们，弟兄们先牺牲了，我们的父母我知道。好，哎，都说一下对方都住哪儿，先问一下啊，先问。亲爱的何心，因今次奉命固守铜鼓，因上面大计未定，与后方联络过远，敌行动又快，现孤军奋斗，决与全部牺牲，以报国家养育。为国战死，事迹光荣。所念者，老母外出未能侍奉，端公先逝未及送葬。
你们母子今后生活当更痛苦。但东郡成林四儿极具冲劲，将来必成大器。你只苦得数年，即可出头之日。望吾以我为念。我要部署杀敌，时间太忙，望你自重，并爱护诸儿，侍奉老母。老父在晚，可不必成文。守此，即送信安，安难收起。不成功就成仁。报告军座，代师长急电。杜军长、副司令长官台见。敌与我接触之战，自19日激战至28日，凡11日，我已凭弹尽粮绝之地，官兵2日博以果腹，仍固守铜鼓铁路以东阵地。自交战之初，敌势之猛前所未有。尤以24日至今，敌机更不断的轰炸，掩护其战车纵横。其炮兵使用大量毒气弹，昼夜轮番向我阵地进攻，援兵不至。我虽与铜鼓共存亡，但南鄂倭寇之凶焰，何益之有？军座，你的情况怎么样？阻击我师的日军火力极猛，先头部队每前进一步都要付出沉重代价，推进速度非常缓慢。日军的第56师团是主力师团，现在已经和第55师团会合了，人数上比我们多于4倍，装备精良。戴安澜如果能突围一下，倒是可以从两边扯动一下。还有件事情，说，西线英军并没有停止逃跑，还在被撤。哼，也奇怪吗？我早都料到了。行啊，看看他史迪威这回还怎么跟我说。委员长还没来电吗？再等等。军座，您认为委座会采纳您的建议吗？200师危在旦夕，校长能坐视不管吗？嗯。报告，重庆来电。我就知道会有这个时候的，看看吧。委座同意了，太好了。那史立威那里？200师是我们的命根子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
戴安澜发报，命令他今天晚上突围。是。56师团的增援部队已经到达了通古前线，冲击有力，很有章法。师座，突围吧，晚了就来不及了。军部没有命令，我们就要坚守。也许明天就要和鬼子摊牌了。增援部队再不上来，麻烦就大了。 军总来电，命令我们马上突围。在这种时候下达这样的命令，为难军座了。马上复电，我是立即组织突围，舆情在报。是。这电报来得太及时了。参谋长，我们现在要做的只有2件事情：立即确定突围的方向，选准突击队伍。是。师长，就交给我们刺刀营吧。好，准备吧。是。 一口气爬了几百公里，可走了。慢点喝，当心枪着。情况怎么样？你指的是哪方面的情况？部队都进去了没有？56师团阻击凶猛，新22师推进缓慢。 尚未到达指定的位置。200师呢？四面被围，危在旦夕。所有电话全部中断，只能用无线电联系。告诉戴安澜，他一定要撑住。只要他能撑住，我就有时间扭转颓势。颓势已然形成，无法逆转。 200师已经开始突围了。突围？突什么围？谁让他们突围？是我。1个小时以前，我已经下达了突围的命令。你居然跨过我，下达了突围命令？ 是我下达的，都有命令什么意思？你想干什么？我不想干什么。我的意思很清楚，拯救200师。戴安澜已经身陷险境，再不突围，就会全军覆没。你亲口告诉我了，200师能坚守10天。参谋长，你是被那些英国人气糊涂了吧？ 我的200师已经整整坚守了12天，12天。谁给你权力下达这个命令？在无人
为200师负责的情况下，我有这个权利。但是你下达这个命令之前，你为什么没有向总部向我报告？请问参谋长阁下，英国人阳奉阴违的突然撤出战场，他们向你我通报了吗？把200师的侧翼完全暴露给了日军，他们对你我通报了吗？200师浴血苦战12天，你派兵增援了吗？嗯？现在他们四面受敌，难道你要看着他们用鲜血和牺牲去给那些英国贵族当炮灰吗？军长，全师已经撤得差不多了，你们马上也撤下去。是。记住，我让你和你的兄弟都活着回来。是啊，放心，我们随后就到。走，快！弟兄们，在咬咬牙坚持10分钟，让200师弟兄们走得再远点。是。梅苗驻缅参谋团传来急件。报告，出去！这是200师数小时前给总部发的电报。念。我200师全体官兵，谨向国家民族与父老乡亲、盟军战友致以最忠诚、最深情的敬意。我们誓与日寇血战到底，誓与同骨同存共荣。全师官兵，上至师长，下至士兵，已经写好了遗书，家属集中封存。用防水桩埋藏于指挥所地下，并标有记号，为望在我们战死之后能派人去处，分送各自家人。必须全力保障我的200师安全地撤离铜鼓。告诉杜聿明和史迪威，战役计划可以另行改定吧。如果我的主力部队一旦打光了，一切从何谈起啊？是，明白。撤！快！快！走！快，后边跟上，快点，快！他们部队情况怎么样？差不多全撤了，就剩绿营断后。大伙跟上，快，快点，快！局座，参谋长阁下，我军已在正面展开了全线攻击，200师也开始突围了。廖翔，马上派2营解决200师。日军已有异动，马上报告。是。
了！不知道，在这儿了。局长，局长，打了一天了，一点东西都没吃，你不饿呀？不饿呀。还有，林子，还有馒头吗？最后一个。有口了。行了，有这个干货就不错了。你不喝还要啤酒吗？那当然。营长，有埋伏！
营长，有埋伏！站住！有埋伏！有埋伏！有埋伏！埋伏！有埋伏！有埋伏！有埋伏！老曹，习惯了！快呀，组织反击！有攻击就拿出来！组织队伍反击啊！反击有埋伏！西瓜子，他是干嘛的？找死是不是？滚！有个滚！有埋伏！保护营长！保护营长！西瓜子！西瓜子！西瓜子！许光泽为什么没有回来？许营长牺牲了。死了。死了。是我把他埋了的。是我把他埋了。哎，三哥，我知道许营长对你意味着什么。你心里难受，就哭出来吧。从小到大，我做什么都不对。是许营长让我有了自信和尊严，他让我成长成一个真正的军人。现在他走了，所有的希望和尊严都没有了。我很难过，我很难过，很难过。史迪威参谋长，东部司令，第200师奉命完成前交战任务，撤出阵地。特校长官报告，师长戴安澜。弟兄们辛苦了。由于诸多的原因，造成了现在这种局面，我是有责任的。弟兄们都是这么多年跟随我转战南北、屡建战功的功臣。我们什么样的仗没打过？什么样的对手没见过？怎么了？我不明白，今天这个仗怎么会打成这个样子？让弟兄们受了这么大委屈，吃了这么多苦，为什么？我杜聿明，对不起大家，我欠大家的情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下面有参谋长给大家训话。官兵们，勇士们，我以前听说过200师很会打，今天在战场上我亲眼看到了。
我这个老兵经过2次世界大战，率领过10几个国家的军队，今天的表现，我从来没见过。英雄们。大安蘭は軍事専門家だ。9000人の部隊が本軍を12日守る。まだ一人の兵士も損にせず、さすがだ。将軍、次はどうしましょう。北へ進め。And we've been in Burma for a while. And we've had a lot of fighting. And we got a lot of fighting left to do. Tomorrow I gotta head out to Chongqing, talk to the Generalissimo, hammer out a battle plan, talk about the next couple steps. So you arrange all that, okay? Yes, sir. Okay. 喂，我是段仲仪啊。是这样。史迪威给委员长发了一封电报，他说明天飞到重庆来。通古战役结束以后，委员长还是听到了一些情况，估计史迪威会有些牢骚。委员长的意思是想请你和他一同来重庆。明白，我可以跟史迪威一起来。那就这样，见面再说。好，再见。进来。啊，周，怎么是你？胳膊怎么样？还好，正要找你呢。什么事儿？回国治伤，想搭你的顺风机。有这么巧？无巧不成书嘛。OK。我发现我都不认识我三哥了。从小到大，我从来没见过像他今天这个样子，我甚至从来没见他哭过。还那么勇敢，那么有情有义。他和1年多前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银秋，你还记得当初我张罗着把你介绍给我大哥的事吗？记得。你说这是缘分吗？当初你一点都不喜欢我三哥，我也不喜欢他。但是战争改变了这一切，这就是所谓的时势造英雄吧。环境本来就会影响人，我们院长就说过，战争环境会把一切放大，或者是浓缩，甚至是改变。看来断水两家真的是无法分开。你和我姑姑的关系不就是个例子吗？不到缅甸打仗，你们俩别说合作了，这辈子都不见得会认识。嗨，这倒是，他还是蛮有能力的。恐怕不只是挺有能力，还挺有魅力的吧？哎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大人事少掺和。好。不掺和。你看你三哥，指挥打仗的样子多精神啊！哎呀，本来我觉得吧，我二哥是最好最可爱的，找男朋友就得找他这样的。现在看看，哎，我三哥。你还是挺不错的啊！你以为我看不出来啊？实话告诉你吧，
我隐隐约约就觉得你会和我们段家扯上关系，只不过没想到是我三哥这个坏小子。哪有？我说过了，上了战场，儿女私情一律免谈。行，你就死鸭子嘴硬吧。哎，不过我先跟你说啊，你得对我三哥好点，我妈最疼他了。要不然有些重要的事儿我就不告诉你。什么重要的事儿啊？你得先保证，第一，你是真心的对我三哥好；第二，这事谁都不能说。我保证。我告诉你吧，我三哥不是我父母亲生的，他是我们家的养子。你说怎么可能呢？都20年了，我到现在才知道我不是他的亲生儿子。你有话，直说吧。周，你跟杜聿明在叶达系的分歧，我听说了。我不希望这件事情影响了你们日后的合作。我知道，其实冷静下来就不难明白，他当时撤出200师的选择是明智的。要不然，在当时的情况下，200师很难逃脱全师覆灭的命运。如果是换了我也会这么做的。我知道你会说，可以调英缅军来增援200师。可是你知道，英国人有自己的战略布局，那就是先欧洲后亚洲，先印度后缅甸。为了保存实力，坚守印度，他必须丢卒保车，舍弃缅甸。所以，他们当时去增援200师的可能性几乎为0。至于杜聿明，在放弃铜鼓的同时，他已下决心在平满纳另行组织会战，现在已经开始筹划和准备。我相信不久，你就会看到他提交的报告。老段，谢谢你给我说这实话，但现在我也跟你说一句实话，你说的这种中国古代江相和的故事，在现在世界，那就是一种神话故事。你的意思是，你要和杜聿明斗下去？这样必定是两败俱伤，损害盟军的利益。老段，你了解我。只要一个人真正想打败敌人，也努力费心血去做，那这种人，我能跟他合作。那就好。中国人民万岁！中国人民万这是在庆祝铜鼓大捷吗？已经连续2天了，举国上下一片欢腾，老百姓万人空巷，太需要一场胜利来鼓舞人心了。铜鼓之战恐怕不能称其为大捷吧？准确的说，应该是与敌重创，一举通歼5000余名强悍的日本兵，当然要算大捷。至于宣传嘛，总要突出重点加以强调。据可靠情报，
中国远征军在铜鼓的战斗表现使日军高层极为震惊，现在连日本报纸都公开惊呼，皇军还从未遇到过如此强劲的对手。这路上这个都看到了。怎么了？铜鼓大捷，重大胜利，这极不符合事实，对后面作战也没有任何好处。这种宣传是愚蠢的。这你可能要理解。眼下中国太需要一场胜利了。是，中国需要真正的胜利。太太，我能上一炷香吗？为谁呀？彭海。去吧。家的人都像中了魔，个个心里只有保境杀敌。这么大的宅子，成天空空荡荡的。太太，他们不是为了打鬼子吗？唉，可怜我们做女人的，成天听他们提心吊胆，不得安生啊。放心吧，太太，老天爷一定会保佑咱们男人的。是啊。彭海到我们家已经20多年了。他虽然是大理白族军人的孤儿，可和老爷情同手足。这几年我们一直在替他发愁，这下可好了。宽姐，等远征军在缅甸打跑了日本人，我和老爷就给你们俩办合景大礼，你看好不好啊？全听太太做主。太太，我们回来了。钟爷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哎，我怎么就不能回来呀？你怎么了？你受伤啦？不小心碰了一下，没什么大碍。军委会准了我几天假，回家来休整一下。你真的没事啊？你可别瞒着我哦。我瞒你干什么？别大惊小怪。我在缅甸见了英华和老二，他们俩都健健康康，就是黑了点。他们在平坂那见了老三了，老三刚随200师撤出阵地，安好无虞，放心吧。真的吗？哎呀，那真是阿弥陀佛。我推你进去。老三这次可是跟你争光了，又勇敢又有脑子，仗打得不错，立了一大功。哎，我长官还没吃饭呢，搞个饭吃吧，都快饿死了。哎，我这帮你吧。什么事这么高兴？太太说要给我办喜事儿了。什么？你要嫁人呐？当然了。
嫁给谁呀？太太说，等打走了鬼子，就给咱们俩。这就叫有情人终成眷属。铜鼓战役的失利，我应该承担主要责任的。我们低估了形势，谁也没有想到，第56师团还有33师团会突然出现在铜鼓。这都是英国人突然撤出侧翼才造成的恶果。军座，这笔账应该算在英国人头上。军座，铜鼓之战原本是围歼敌55师团，结果反被日军合围。我认为，史迪威这个老家伙不去重庆告状了吗？哼，这位仁兄啊，肝火太重。我杜聿明，上对国家，下对百姓，问心无愧。他去告吧，我看他怎么告。对了，今天请二位来呢，是另外一件事。我新拟定了平满纳作战计划，想听听你们的意见。总司令阁下，请允许我免去通常的客套和寒暄，直截了当向您汇报。铜鼓作战没有达到预期目标，甚至可以说是失利了。我没有完成您批准的作战任务，深感惭愧，负有责任。哎，话不能这么说嘛。参谋长指挥有方，部队打的，啊，还是蛮好的嘛。您真的觉得好吗？我们本来的目标是围歼日军55和33两个师团，在他们援军到来之前光复阳光。但是现在呢？现在我们不仅没有实现作战计划，反而丢失了铜鼓这个战略重镇，而丢失铜鼓将对整个缅甸战局产生极为不利的影响。唉，胜败乃兵家常事嘛。只要我们精诚团结，总结不利因素，以力再战嘛。这才说到点子上了。那么会战失利究竟是什么原因？我认为主要在于盟军总部指挥不灵，而指挥不灵的主要原因就是杜聿明完全不执行我下的命令，他擅自行事。将军，言过其实了吧？杜聿明作为一个高级指挥官，无视缅战大局和战场纪律，公然蔑视战区参谋长的权威，几次由我顶撞争吵。更令人不能容忍的是，他根本不执行我下的命令，竟然自作主张擅下撤退命令。正是杜聿明的飞扬跋扈，才导致了铜鼓攻势夭折，缅甸战局逆转。这参谋长所说的，这是各执一词啊。这是世界作战时都难以找到的恶劣实力，对杜聿明必须给予严厉处分，否则这仗没法打下去。是这位参谋长，还是多冷静。我冷静了已经很久了，也忍耐了很久。总司令阁下，今天汇报完了之后，我决定辞职。
再也不回缅甸。 General, please calm down. Darling, Stephen 将军讲的也有道理，他肚子里有气，让他说出来会好一些，对吗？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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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史迪威参谋长能够直言不讳，将军这边请。坦率和负责任地说出你的意见，这就说明这是一位职业的军人，令我感动啊。从你说的情况和你表达的心情，我完全能够理解。但是史迪威参谋长，我们要以抗日大局为重，务必不要再提辞职一事，好吗？我今以盟军战区最高司令的身份，恳请你重返缅甸，继续担任你的最高指挥官，协调好中英美盟军的关系，想办法打败日寇。要多动点脑子，扭转盟军对日作战的不利形势，重振盟国的民心士气。史迪威参谋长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德北兄啊，委座请你在这儿稍后。这是杜聿明派人刚送到的，委座请你先看。好嘞。平满那会战计划。好。至于有的部属不听你的指挥，我不会做事的。我跟你说白了吧，当我听到我也很生气。不尊重阁下，那就是不尊重我，这是绝对不允许的。当然了，这与我当初安排疏忽有关系。史迪威参谋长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这次由我陪你亲赴缅甸，我要当着中国远征军将领的面，我重申，你是代表我，代表整个战区的，是中国远征军在缅甸指挥作战的最高指挥官，拥有统帅全权。所以啊，我要让中国远征军的所有官兵必须绝对服从史迪威参谋长的命令。将军阁下，你看如何呀？德培来了，副连长。伤势怎么样了？好多了。找个医生好好看看，多休息几天。是。走吧。好，您坐。你认为杜聿明那个计划怎么样？我认为很好，但现在在缅甸战机已经被贻误了，所以执行起来会很困难。哦。等我看了以后，我再找史迪威谈谈，看看他的态度。副连长。史迪威还是把光庭给告了，告了。水火不容，他对杜聿明成见很深呐。我听说，你在中间还做了不少工作。是。我当然是希望他们消除分歧，携手御敌了。那你说说，史迪威与杜聿明，谁更客观？他们俩各有各的道理，也各有各的局限。哦，本来不熟悉，配合难免生疏，这在情理之中。可是由此产生猜疑和互不信任，那就是兵家大忌了。
大令，你打算怎么样处理史迪威和杜聿明之间的关系呢？我打算把史迪威和杜聿明给隔开。我要让罗卓英前往缅甸，代替卫立煌出任中国远征军第1路司令长官，由他统帅驻缅甸的中国军队，协助史迪威参谋长指挥我军将领。罗卓英位居上将，这个人资深稳健，善于斡旋，由他从中调停，我想指挥层内部的矛盾会大大减少的。另外，领兵统帅只能是一个人，而不是2个人。中国军队的统帅只能是中国人自己。诸位，请听水某我来说2句话。第1句，此次我远征军铜鼓大捷，痛歼日寇，实在是可喜可庆的天大喜事啊！凡我华夏儿女、神州子民，谁不欢欣鼓舞啊？为此，请诸位与我一起举杯，为欢庆这普天同贺的胜利，为遥祝远征军将士再传佳音，满饮此杯，干！啊，请坐，请坐。我要说的第2句话是，水某改变了方式，既让诸位有所获，也使集资有所得。直言相告吧，今天在这里将把我们水家的1000亩良田和2座矿产公开拍卖。任由老友故旧们出资，绝不计较啊！来，抬上来。云清老，你真的舍得把良田矿产拍卖掉吗？你舍得吗？你去问问缅甸前线的远征军将士们，他们把命都丢了，舍得舍不得呀？诸位请看，这是所有的地契、矿契，一锤定音。今天谁拍到了，他们可立刻改名换姓了，啊！拍卖的先生，请上来。